来，休息休息。你老子你狗哪来的狗？抖音。 그때요 뽀뽀 해주세요 망설이지 말아요 여기다 뽀뽀 해주세요 물 말고 입술이요 달콤한 뽀뽀 해주세요 지금 눈 감았어요 한 번 더 뽀뽀 해주세요 한 번은 아쉬워요抖音。 抖音。 咦，这个人是不是有病啊？昨天是还叫我上车，好猥琐啊！要不要上车呢？喂，还愣着干嘛？挡住我车位了，走开！哎呦我的妈！抖音。 有天的太顽固，只多哭着笑，才懂语文经典。这人生有。抖音。抖音。我怎么这么好？ 怎么好看怎么办？我怎么？喂？哈？抖音。 有人。有人。抖音。林妹妹爱上了贾宝玉，只怪当初把爱情想得太美丽。放下过去，你要学会忘记。 何必为那负心人哭了？抖音。抖音。我一路看过千山和万水，我的脚踏遍天南和地北，日晒我。抖音。有人。
抖音，有人。抖音，只要你乖，给你买条街，爱不爱你不用你去猜。抖音，哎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抖音，我想说1、2、3、4就喜欢你，然后说5、6、7、8就爱上你，想看透你的心，想触碰你真心，我愿意，就这样到这里。我想说1、2、3、4就喜欢你，然后说5、6、7、8就爱。抖音，抖音，抖音，吃饭。抖音，喝醉后的梦里，我往前你退后，虚无的存在感也能放下我，抛弃我，瞬间风起云涌，描绘的未来没了以后。抖音，我怎么这么好？这么好看怎么办？抖音，抖音，什么当当当，就是。我吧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，追不上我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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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公，你这个面泡好了没有？没有啊。你帮我拿一下后面的纸巾。嗯。你不成了？抖音，这是烟馆，不是上堂。看。Sorry. You okay? 抖音，哇，我总算吃到正宗的花鲜了。
让蜡烛代替所有的，让音乐代替话语声，此生无声胜有声。如果要我开口，只能说一句话，让我成为你的有可能。让 yes 代替所有 no， 让勇敢代替所有穷，刚下眉头却上心头。如果要我选择，只能爱一个人，让我成为你的有可能。抖音。这个鱼不知道什么品种，他说80块钱2条，然后他们中午买的石斑超级大一个才15块1条。抖音。抖音。哎呦我的妈！抖音。服务员，你好，请问什么可以帮到你的吗？可以给我做一份你们这里就是最大的炒饭吗？最大是有多大？你们这有多大盘子啊？可以拿来看一下吗？可以，这么大的可以吗？不行不行，太小了，换一个。这个盘子可以吗？不行不行，这个太小了。这个还小啊？啊，再换一个大的吧。好吧。那这个盘子可以吗？还有更大的吗？不好意思，这是本店最大的盘子了。那就勉强就做一个这么大份的蛋炒饭吧。用这个盘做炒饭？对啊，就用这个盘，你是。Oh my god！ 你好，我的炒饭。谢谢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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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今天的炒饭吃完啦，你最多一次能吃多少碗饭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抖音。怎么变成一个人去巴黎？怎么放下2个人的记忆？飞过了1万公里，数着自己和你的距离。抖音。我是安安，今天教你巧克力的无限吃法。首先拿出比我老板还黑的巧克力，记住它的长宽 1 2 3 4 5 1 2 3。首先中间斜斜的切下去，在这个边边切一刀，再来一刀，拿走多余的一块，冰滴一大坨，再把2块拿过来 UCC 1 2 3 4 5 1 2 3，这样子就永远都吃不完了。看到我说就吃不完的嘛。抖音。我正在看着你，看着你目不转睛，你丢的爱光在看你的。慵懒的身影，是树下的你，在一瞬间有100万个
抖音。嗯。抖音。我的眼睛望着窗外，幻想如何对你表白。心事写满脸庞。抖音。讲真的，会不会是我对闺蜜心窍了？敷衍了太多，我怎么不难过？要你亲口说，别只剩沉默。或许你早就回答了我。讲真的，伤得不可得，是最难割舍的。各自好好过，也好过一直拖。自作多情了，好吧，我认了，至少能换来释怀洒脱。抖音。抖音。 Oh my gosh！ 快看这张图，真可爱。抖音。今天晚上白虎大法他们家的竞争才是最重要的。 昨晚上在做游戏赛，本土地的你们和什么形式？各位都已经不在。3点3码的必须转出。第8个。今天还没吃饱，关注我，带你一起吃。抖音。抖音。 抖音。日本排名第1的乌冬面，从汤底到香葱，原材料全部来自日本的一个海岛。吃之前先把鸡蛋搅开，把柴鱼拌入高汤，倒入特制的酱汁，加一点天妇罗脆，就可以开吃啦。这个面虽然看起来很朴素，但是鲜美的鱼汤融入了蛋黄的香气，面条 Q 弹又很滑，一哈哈就嗦完了一大碗。抖音。 抖音。棋子唱得想让自己醉。